哇哦，非常的帅气，这个舞台不仅怪美的还怪帅的啊，是吧？谢谢。那通过这次合作舞台，你们对蔡老师有没有什么样的新的认知呢？那我先说一下，这个小姐姐是这样的，我也是没想到的，因为在昨天彩排的时候，她夸人夸得跟大家都不一样，她会把大家逗笑，就是她夸人的时候不会让你有压力，她是这样子的。我要，因为我表达对蔡老师的喜欢嘛，我说我喜欢你很久了，特别是大艺术家，我唱了一直唱，然后我就唱给了蔡老师。你再唱一次啊！你是大艺术家，你真心创作的爱无价，为何不再做慈善家？你其实没有那么爱他。赞不赞？赞。对。然后后面很好笑，他说：“哇，唱得很好听哎，那这样下次让你去唱，我把衣服借给你。”特别好玩。最后小莲呢，我也是，就是说没想到是这样的小姐姐，真的是很可爱。就昨天我们彩排中间休息的时候，她就很可爱的跑去这个雕塑这里模仿这个雕塑，这动作是不是长这样？你们这个队真的气氛特别的好。对， 对， 对，训练气氛超好的。跟他们合作我非常荣幸，再有一次机会我们可以合作新歌，或是我们有更棒的舞台在前面等着我们。然后也谢谢所有青春制作人给他们的欢呼，不管未来他们的路如何，我都会记得今天大家在这边为我们鼓掌。谢谢你们，谢谢谢谢谢谢，辛苦了。爱奇艺悦享品质。